顾欣越看越不理解编剧到底是怎么想的。燕回炼成幽冥妇可以理解，但是她成为黑气之主后，碰到天耀会被灼伤这一点很多无厘头。如果真是这样，那当初幻王以及白晓生这些被黑气控制的人，碰到天耀为什么没事？既然如此，那天耀当初就可以直接去找福音肉搏，而不是眼看着燕回差点死去吧。可能有人觉得黑气之主和被黑气控制不一样，那就不得不再来说说护心灵的伏笔了。时灵时不灵咋的？一直以来福音都想得到护心灵，目的是什么？肯定跟素影图的不一样，素影图长生不死，但是护心灵是龙丹，至阳之物，恐怕福音刚拿到就会被烫得魂飞魄散吧。看看燕回被灼伤就知道了。可是在燕回修炼幽冥妇的时候，他就已经拥有护心灵了，按理说拥有至阳之物，怎么可能练成至阴的功法？偏偏他练成了，这就不说了，还有护心灵。护心灵是龙丹，偏要重新变回龙宝宝之后需要慢慢修炼，最快的方式就是将护心灵还给他。注意，此时燕回已经成为黑气之主了，他的心疾自然而然就愈合了，因此他可以不用护心灵了。拥有了护心灵的天耀力量就相当于完整时期，燕回之前碰到他就会被灼伤，这下碰到他不得死，所以护心灵这个伏笔真的没有埋好。虽然编剧可能想表达燕回得到护心灵又被击碎石海才能修炼成幽冥妇的，可是护心灵原本是克制黑气的存在，后面也在极力往这个方向推动，可是又搞一个护心灵可以助长黑气，总而言之，东一下西一下，很乱。